好了，这个民众已经等真久的居家快筛的试剂，连部分的药房已经给当备着了，但是真歹买。我现在就是先帮你保留电话，有事电话接不接，全部拢是卡来买电居家快筛试剂。有事讲前几天搞的二十盒全部封顶走，村内干那会使单通知。有事唔来直直接电话，真侪民众买也未晓用，有事怪教伊哪能用。我们记得尽量往后是70度。然后棉棒塞入鼻腔里面。丁丁药局通园市府店现货拢封顶走，东寨区上百个分店头一批到货的福尔气剂是自到货就封售了了。药师讲，居家快筛试剂买人客类型真多，自一般个人到中小型的公司拢有，真侪人拢是先买来传了好，让居家快筛试剂变价真抢市。连锁药局大树拜三开始卖国产品牌福尔，已经有真侪人拢订啊。药师连锁药局主要是卖福尔和罗氏，上紧来等到后礼拜一。春天药局嘛是卖福尔和罗氏，不过这连锁药局拢讲，若是消费者想要较贵的露西拉和莱西勒，拢会使先注文。连一般非连锁药局拢是拜三了后才会有货，不过真侪人买到，若是检测出来是阳性，要安怎？小苏讲，若是已经是居家检疫或者是隔离者，和在地卫生局联络，或者是卡1922。不过那拢唔是。戴好口罩，然后不要搭乘大众运输工具，然后将你用过的这些裁剪器材，好用塑胶袋密封包好。目前会使卖居家快筛试剂的所在，包括药局、药妆、医疗器材行，或者是有卖医疗器材业者资格的超商。想要买民众会使阁加等几工，等货量较侪，或者是会使先敲电话去订，才去领，才会使避免去药局造成群聚。